如果在深圳玩的时候不见了回乡证，那在深圳要逗留几耐呢？再保领返证件先可以返香港呢？我今条片就是分享如果遇到这一个情况我们可以怎么解决，想知的话记住看到最后啦。大家好，我是左翁。回乡证不见了，首先要冷静看下其他证件还在不在身边。如果香港身份证还在身上，就可以去关口的中旅社办一次性的通行证，简称临通，临时通行证，就可以揸住呢一张纸离开深圳。要申请就要在他们指定的四个关口有办事处：一、罗湖口岸；二、福田口岸；三、黄冈口岸；四、深圳湾口岸。我建议去罗湖口岸或者去福田口岸就比较方便，因为始终是铁路沿线，如果想叫朋友帮手都方便啲。而家画面上呢就是罗湖的办事处。接住呢，这个就是福田口岸的办事处位置。看完之后大家不知道有没有印象呢？他们的办公时间是每天的早上九点钟开门，晏昼的六点钟闩门，星期日是照常营业的。如果保领的手续是在十二点前申请，那那个临时通行证呢可以就在关门之前六点钟就有得攞返了。如果是过了十二点中午之后先申请，就要等到明天早上才有得攞了。申请出境通行证的须知是有显示，办证时间限一个工作天，不计算受理当日。如果要第二日攞，那就意味着你当日就要在深圳住一个晚上，但你手头上又没有回乡证，用香港身份证又做不到 check in 手续，在这一刻就可以去附近的派出所做这个报失手续。我知道有很多人是不会想到去做这个遗失证明，其实做了这个证明对自己有几个好处。一，如果日后有人盗用你的回乡证资料去做违法的事，你已经有报失证明去保护自己。二，如果有买旅游保险，单次或者全年的保险，通常里面计划呢都会有包括遗失证件的保领费用，而保险公司呢必须要旅客出示当地警方报案的证明的。始终每一间保险公司内容就不太相同，请询问一下自己所购买的保险公司作准。三，晚上要在深圳住酒店，职员是需要你用这一张文件去办 check in 手续的。我现在就交代一下最近关口的派出所，如果发生了到时都不用找得那么辛苦，我就整了个路线图方便大家易于理解。我又亲自去过两个铁路沿线的派出所，第一间就在罗湖中旅社附近，大约行十分钟路程到就到这个罗湖口岸的派出所，到时呢就可以这里办这个报案手续，不用为了找派出所而烦恼。第二间在福田口岸中旅社行过去大约十五分钟路程就到的福强派出所。当日呢我就询问了派出所的职员，他们很细心地指出，你在哪里不见回乡证就必须要去该区管理的派出所办手续，所以大家千万不要记错遗失回乡证的位置，以免行来行去。做完手续之后，职员就会给你一张回执，这一张就是报案纸，要好好保存。派出所的手续已经做完了，讲回做临通的手续先，要填申请表，而需要的文件就是身份证的正本，两张白色背景的彩色相片，规格就是 48mm×33mm。 办理临通那里是有得帮你影相的，但是就要收费。之前在派出所办过张报案纸，这里是不用出示的。临时通行证的费用就人民币180元，只是收人民币现金和微信支付。交齐所有东西之后，中旅社职员就会通知你几点之前回过来拿。最后职员会给一张通行证你做出境之用，到时揸住这一张证就可以离开深圳。我刚刚呢就提到身份证还在身上的处理方法，如果身份证和回乡证一起不见，
咁我哋又可以点处理呢？大家咧就可以叫屋企人或者朋友将你本特区护照从香港带到深圳嘅中旅社，因为中旅社咧就规定要有香港身份证嘅正本或者特区护照嘅正本其中一样文件，先可以代为办理出境通行证。我而家咧就讲一讲大家最唔想发生嘅情况，就系身份证又唔见咗，回乡证又唔见，又找不到人拿本特区护照过来给你，又或者锁在夹万里面，一定要你亲自回去拿。在这样的情况就要去到深圳市公安局综合办证服务中心做手续了。他们的位置就在地铁站大剧院 D 出口过条马路就见到了，这一张就是他们的地图。他们的办公时间就是星期一到五，中午就有午饭时间，星期六日就是休息的。在这里做这个证就是没有即日拿的，预计要等3至4个工作天才能够办妥，因为你手头上没有任何正本的证明文件，所以是需要一段时间核实和处理。到时去到这个大楼大门口有一个柜台，先跟职员说明你今次来的目的，再作分流之后呢，他就会给表格你填。表格就有两张，一张就是申请表，一张就是遗失声明书，填完之后交给职员，职员就会通知你埋柜台做手续，之后就会向你交代你几时再回来拿证。那接着来的几天你就要在深圳住多几晚了，直到临通批出了之后才可以出境深圳。好像这一类综合办证服务中心不是只有大剧院这个地址的，下面这里也是他们其他分局行政服务大厅的地址。我拍这条片就走访了几个部门，目的就是想给大家一个安全网，因为现在太多人上深圳玩了，万一玩到连回乡证都不见了都不知道怎么办好，在那一刻自己和朋友都会阵脚大乱。所以呢，记住自己是不要惊慌，跟自己说是一件很容易处理的事，事情都发生了要用平常心去看待。其实我是不想见到大家发生这种事，我有些心得想跟大家分享的。当大家离开香港之前，记住在出发之前将回乡证、护照、身份证、信用卡用相机拍下一份留底，万一在旅程之中不见了任何一样东西，都有一个记录帮到自己，到时就不用那么彷徨了。我今天就分享到这里，如果喜欢我这类型的旅游资讯，欢迎订阅、分享、赞好和留言，我们下条片见，拜拜。